劍生李後主將於2026年1月1號至5號同埋2月10號至15號喺西九文化區戲曲中心上演。門票將於以下兩個時間發售。2025年12月1號將公開發售2026年1月嘅門票。2026年1月12號再發售2026年2月嘅門票。請留意，李後主一共演出10場，最後一場2月15日係折子戲專場，票價分別為港幣888、688、488、288。戲曲中心票務處、CityLine 網站、CityLine Apps 及購票熱線均有發售。為民